师傅，难道真的出了什么事？啊，那边的小朋友怎么在哭啊？是发生了什么吗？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是夏温师傅，他说要去那边采火山晶石，但是到现在也没回来。我告诉了守卫叔叔，但叔叔们说现在部族里实在抽不开来人手，而且那边的地形很危险，还带着好多魔物和坏蛋。他们只能先尽量筹备着，等准备好之后再去营救夏温师傅，但那样就来不及了。你愿意帮我？太好了！我这就把守卫叔叔之前去过的地方画给你。守卫叔叔们说，这可能就是夏温师傅待过的地方。说不定他会被迫跑到了冯颖珍附近。如果是那样的话，拜托了，大姐姐，救救夏温师傅吧！拜托了，大姐姐，救救夏温师傅吧！照地图来看，应该就是在这附近。离我远点！看那边，那个人是不是我们要找的那位夏温师傅？哪来的家伙？这么能打，兄弟！跑得好快，也好果断。太谢谢你们了，要不是你们帮忙，我肯定要被丢下山去了。能让旅行者出手搭救，我今天的运气也是够好的。抱歉，我没做自我介绍，我是夏温，一个倒霉透顶、刚刚才撞了好运的宝石匠。那孩子，让他担心了。我离开铺子的时候，还以为最多2天就能回来，我也没想到，居然能在冯颖珍附近发现一条新的火山晶石矿脉，里面的晶石格外纯净，矿量也足。我挖出了许多纯净的火山晶石，正准备回去的时候，晶石里的燃素却吸引来了魔物。不过，你也看见这周围的情况了吧？前段时间，一直在上面悬着的冯颖珍突然砸了下去，把周围砸出了一个大坑。虽然我找到的那条矿脉靠外侧，勉强幸免于难，但周围的魔物全被惊了，到处都是发了狂的怪物。我慌不择路，只能挑小路绕开他们。没想到刚出来的时候，却撞见了那些贼匪。幸好你们来得及时。你逃跑的时候还带着这些晶石吗？都那么危险了，不能把这些石头丢掉吗？我已经丢了很多了，只留下了一块最纯净的晶石。我无论如何都得把它带回去，为了特拉佐利，也为了可怜的小妮和家。哦，你不知道也正常。特拉佐利曾经是一位打造古冥的工匠，妮和家是他的女儿。你们认识希诺宁吗？特拉佐利每次提起这个名字就要夸好久。对古冥钻研最深的人，我们一族的未来，顶尖的工匠，真是恨不得把所有好词都夸出来。
虽然特拉佐利不说，但我能看出来，他还在怀念之前那段打造古名的时光。因为他的女儿，可怜的小妮赫加患了重病，特拉佐利几乎抛下了一切，全心照顾着她。在小妮赫加病情最严重的那段时间，特拉佐利就像是一束陷入泥潭的火炬，拼了命地发着光和热，底下的泥水却追逐得越来越近。但是还好，多亏了医生的药，还有大灵的保佑，小妮赫家的生命之火还是重新燃了起来。之后，小妮赫家的病情也逐渐变好。虽然她身体还很虚弱，只能在家里静养，但这孩子已经有力气写信了。我听说，他经常寄信给那位希诺宁，还梦想着成为一个锻造古名的工匠，接下他母亲曾经为之自豪的重任呢。过几天就是小妮赫家的生日了，特拉佐利也特意来拜托我，帮他找一块足够纯净的火山晶石，用来给妮赫家做生日礼物。确实是一块意义重大的矿石呀！有了这么漂亮的礼物，那个叫妮赫家的小朋友一定能好得更快。那我就替特拉佐利和妮赫家借你吉言了。我们先回去吧，不能让伊米那孩子等急了。对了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明天和我一起去探望特拉佐利吧。多亏了你帮忙，这枚晶石才没被那群人抢走。你保护了这么一枚意义重大的晶石，理应也拿到一份意义重大的礼物。才怪嘞！火神大人都说了，他都联络了那位希诺宁帮忙，你就别节外生枝了。我们只要一点普通的好礼物就行了。嘿嘿嘿。放心吧，这份礼物绝对能让你们满意。至于它究竟是什么，就等明天特拉佐利亲口告诉你们吧。